胖子，估计这回你会失望了。啊？这个祠堂的年代啊，不会太久，里边也没什么值钱的东西。嘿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可是来调查你三叔和杨大广的啊！别看不起人，哎，这宝贝藏哪儿了？够鸡贼的！不可能啊！肯定有宝贝，我都闻见味儿了。胖子，你过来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壁画上面有一层像蛋白一样的东西，防止这个壁画氧化。然后每一块壁画上面都有陈年的皲裂。哎呦，你就别看壁画。先听我把话说完。这证明什么呀？证明这个壁画的年代要比这个祠堂久远得多。那是怎么回事啊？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这个壁画是杨家的祖先从别的地方弄过来的。等我们出去之后，得通知考古队下来处理。哎，这简直是个藏宝洞啊！还真有一手啊！杨家这些人够厉害的啊，保存这么好，一定还有别的宝贝。这事跟廷雷有关。你看壁画，除了每幅画上面都是雷公之外，你看到这个小人了？他们每个人的体态都是歪着脖子。哦，都落枕了。落什么枕啊？都在听天上的雷声。怎么又是听雷啊？房间密封得很好，像是专业人员处理过的现场。咱们是瞎猫碰上死耗子了，刚查就查到听雷的关键。我看这儿啊，和听雷大有关系。哎呀，这能在哪儿呢？可是现在的问题是啊，这个壁画是从哪儿割过来的呢？壁画的主人是谁？杨家的为什么会对听雷那么的感兴趣？哎呀，杨家的祖宗给指条明路吧。胖子，胖子，哎，这有气流啊，从这儿出来的吧？这可能是道翻门，墙后面，别有洞天。哎，嘿，就是这儿，跑不了了。可以啊，天真，老龙王搬家厉害啊！这门怎么打开啊？我怎么知道？忘本呐！哎呀，历史开倒车呀！你说小哥不在，还真不行。他要在，这门咔嚓就给打开了。不过有我胖爷在，哎，咱有咱的办法。啊，哎，来吧，您得不能忘本啊！来吧，炸他！哎，干嘛呀？年纪大了，给自己积点德，免得以后遭报呀。嘿，怎么还多愁善不能感了你？这些壁画倒过来的时候啊，得缺损。杨大广的祖先做了补全，有些部分是他们画的，画的够难看。这个地方就是他们自己修补的。那从这儿挖呗，就破坏不了了。行啊，胖子，变聪明了呀。那当然，什么叫变聪明了？哎呀，你干嘛呢？我喝口水不行啊？哎呀，得帮个忙啊！打通了，你看看咱这活儿，啊，
你看这效率，这工艺啊，宝刀不老啊。不错呀，胖子。可是里边乌漆麻黑的，啥也看不见，我还得进去。别，你给我出来！怎么？你这进去要是再卡住怎么办呀？我在旁边再挖个洞啊！哎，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照顾好自己啊！你慢点啊！啊，好自为之啊！有危险你就蹬腿儿啊！好。怎么样啊？说句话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嘿！我没事。胖子，怎么了？我找到个好东西。什么好东西啊？怎么样啊？什么情况？这还真是杨大广的藏宝洞啊！胖子，我跟你说啊，他们把从其他地方偷来的东西都藏这儿了。你大爷！你没看见你胖爷卡在这儿了？快等我一把！走！我是出来。开始吧。哎，044，这些东西也跟044有关系。哎，这儿有一个，这样都有。044，35和杨大广的照片背后也有这些数字。这044会不会是一个古墓的代码啊？怎么办呢？你看这些东西的承认，应该是一个地方。秀儿太大个儿，怎么办呢？这是。这些东西本来就不属于你，跟你没缘分。什么声音？雷声，雷声，要下雨了。这声音就从这大钟里出来的。这好像是个雷声收集器。雷声收集器。哎，什么？怎么了？胖子，你听，里边有声音。有声音，还有风，难道还有密室？甜甜，1、2、3。
天天，你才学的，这应该就是我胖爷一个人的活。怎么了，胖子？你把头撞了，还是眯眼睛了？不敢看，不敢看，这久违的感觉就在眼前，让我再耐心的等待一下吧。你等来个屁！有没有宝贝啊？有，全是宝贝。是吗？是吗？来了啊！来了。胖爷，我来了啊！哎呀，真麻呀！哎，胖子，你看这个人都不太一样。哎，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7个耳朵，这是妖怪吧？这不是妖怪，我刚才也看了，他只有这一个耳朵是真的，那其他6个，我觉得是拿刀割出来的。这应该是一种风俗吧，但是这么野蛮的风俗在中原是很少见的。这个族群对于声音来说，应该是非常狂热的追随者。别管他了，看看有没有宝贝吧。刚才这棺材有声音是从哪儿来？我抓住你了！我抓住了！姐姐！等会儿！干什么？往下放点！哎我去，这什么情况？哎，今儿胖爷算是长见识了。姐姐，给我拉上去！使劲！快！搁着啊！哎呦，搁着了！哎呀，胖子，你怎么那么重啊你？啊，行啊！哎呀，搁着了！哎呀！哎呦，谢谢啊，谢谢！哎，我是不是把你裤腰带给拉断了？哎呀，裤腰带断了倒没事儿，有的地方不能断的。哎呀，这还让咱们误打误撞，弄出个井来。你看那边上，那是什么呀？全都是青铜片儿。我都看了，你看一直往下，一层一层的，就跟搓衣裳板似的。天真，该到你发挥你平时胡扯能力的时候了啊！这俩东西，就这一个和这个，应该是有什么关系啊？来，你给解释解释。上面这口钟是用来收集雷声的，哦，然后钟的下面是一个空腔，从乐理上来说是用来发生共鸣的。由这口钟收集到的雷声传送到这个空腔里面，再跟里面的铜片产生共振，应该可以发生出很多不同的音律来。你说这就是一8音盒，这样一打雷，这儿就变成音乐，明？陈文杰、杨大广，还有我三叔，出现在同一张照片上面，都穿着考古队的工作服。照片的背后也标着044，说明044可能是一个考古工程，而眼前的这个装置就是那次的成果。那这些东西都应该上交啊！出现在这儿，这杨大广就是私吞文物啊！三叔是不是也参与了？不可能，不会是我三叔，绝对不可能。他发信息给我，应该是想让我查明真相。又来了！胖子，你听见了吗？谁在这装神弄鬼？出来！为什么是喊我的名字？他一直在喊我起来。喂，声音就从上面下来了。我上去看看去啊！你等着。为什么是喊我的名字？胖子，胖子，胖子！谁呀？谁在这装神弄鬼的？他妈奶奶个腿儿的！给我出来！别猫着啊！胖子，出来！
真有人啊！让胖爷我给吓跑了。他妈小子，别让我逮着你啊！妈！小哥啊，你也不买件可爱点的衣服来见我们？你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走，来我来，我来。你怎么样？还好。哎，让胖爷我在这撒泡野尿，哎，撒泡尿，哎呦，孙子！这是谁呀？这谁呀？糖糖！哎呦啊，糖糖！哎呦，糖！哎呦哎！好久不见呀！啊，我看看。哎！哎呦，这么大一包啊！来，糖！哎，糖！哎呦！老大，说吧，来干嘛来了？啊？听说你们重启锣鼓另开张了，那得算我一份吧？别胡说八道啊！我们已经从良了。哎呦，您从良了？您摸摸自己心口想想，还有廉耻吗？我这暴脾气！哎，斯文人，咱们斯文人。糖糖，哎，我们聊点斯文的啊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这会儿到这来，不是来偷东西的，所以下边东西我们不能拿，你也不能拿，听明白没有？啊？哎呀，糖糖，你着实不急啊，你慢点啊。哎，哟，哎呦喂，这是个好东西。嘿，哎，别乱碰啊！啊！这花纹。糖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里只是他们杨家的外间，另外一间呀，有一口汉代的棺材。哎，我说你怎么不长心眼儿啊？把咱的秘密都说了。我没跟他说那儿有一洞。你不了解真爷呀？哪儿呢？你怎么敢跟糖糖说这儿有一洞呢？糖糖他就爱钻洞，你看已经钻进去了吧？糖糖，哎呦，糖糖，你在这儿呢。那边墙是一道反门，可我不知道怎么打开。你闻见的是钱味儿吗？您钻是不钻呀？我这儿也胡来呢。别，我钻还不行吗？您钻，抢回人情啊！因为谢谢胖爷。以后去哪儿都得把你别裤腰带。好，哎，好，什么你就好啊？他裤腰带勒那么紧，你也不怕把你给勒死？人愿意，你管着？谁愿意？哎，你们怎么能一点道义都不讲啊？井底的青铜片已经生锈了，这口井发出的声音已经无法辨认。哎，只能看不能摸啊！那杨大广一直在听雷，他们家藏宝洞里还有这个汉代的听雷装置，这说明听雷这件事情啊，在历史上已经非常的悠久了。小哥，你记忆当中你有听说过吗？
反正不管怎么说，能用这件东西来陪葬的，这一定是个大人物。能会是谁呢？我知道他是谁。哎，他知道了，走，听听去。谁呀？就是。你知道什么了？各位，如果我猜的不错的话，这壁画上其实讲述的是一个非常奇怪王的故事。这王在历史上没有记载，可是，在民间传说中，他是唯一与雷有关的王。你们猜他是谁呀？哈姆雷特。别打岔，他老胡诌。糖糖，我警告你啊，你说就好好说，别给我装神弄怪的，说人话。小三爷啊，我真不是胡说八道。您看，在西海柱啊《方士传》中有那么个传说，说是在汉朝时期，有一群方士望海而坐，这时候海边突然出现了海市蜃楼。虽然景象比较模糊，可是方士们还是决定划一艘船去一探究竟。你还别说，还真让他们发现了一个古国，那就是南海落云国。南海落云国的国君就是南海王，其国人长着7只耳朵，据说可以听懂雷公的话，所以就知道了好多上天的秘密。还有，南海王一生痴迷听雷，相信听雷可以与上天沟通，并且能实现心中所愿，就追着雷到处跑，到处听雷。所以，我刚才看这棺椁的形制，可以肯定他就是南海王。种种迹象，044就是南海王地宫的考古工程。那次考古之后，杨大广开始了持续10几年的听雷活动，到处收集雷声。雷声里到底有什么信息，让他那么着迷？不管怎么说，这件事情就算是私吞文物，应该和金钱没有关系，而是因为听雷。你这故事讲的还挺来劲的啊！哎，这事儿，小哥，小哥，哎，小哥，你下去了？下面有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小哥，你看到什么了？百越蛇冢，南海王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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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南海落云。我猜对了，我猜对了。百越蛇冢，南海王之。罢了，就是他。怎么还动手动脚的呢？别说他，让他接着说。汉代啊，百越的人对蛇就非常崇拜，这又是月又是蛇的，说明这地卷买的是百越的阴地。南海王之其实就是南海王，他名字叫之。这么看来，这南海国应该是百越的一个古国吧？啊？这堂堂平时王八蛋，关键时刻还真挺能扯淡的啊！我对灯发誓，我一点儿没瞎扯。以前中国的西南那一带呀，确实有很多古国的，后来在历史中都消失了。所以这个南海国具体在什么位置，怕是也极难考证呢。不过盛行听雷的古国这种传说，看来是真实存在的哦。哎呦呦，活了！哪儿呢？让你给说活了。咦，这才是真正的宝贝。这东西跟您没缘分啊！我就看看能咋的。您别着急，回头我一定给您送个钟。你，哎呦，
什么东西，小哥？接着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一个茧吧，还包上了。这橙子是顶了天儿啊！你瞎放什么呀你？你听听，多好听啊！这里声场发生变化了。是。
二爷，就这儿。如您所料，他确实是044考古队的人，叫穆学海。这个人啊，在80年代忽然就销声匿迹了。二爷。 出来！出来！我这都画不出来，你们就别再养我了，让我自生自灭吧。你在画什么？雷声，画雷声。你认识吴三省和杨大广吗？不要下去。杨大广是怎么死的？我不去，壁画我拼不出来，壁画我拼不出来。你是不是会修复壁画？不要逼我，不要逼我，大广。二星，马上派人查一下，这个家伙疯疯癫癫住在这儿这么多年，谁一直在照顾他？有信息马上告诉我。好。还有，马上给这个家伙请个医生，好好的诊断一下。是，快走。不要逼我，不要逼我。 地面的塌方，以及雨水的倒灌，让杨家老宅重埋于地下。我们这次的寻找，意外地发现了一些有年代的文物，特别是那些壁画，它们是历史文化的备忘录，有极大的价值。随后，我们配合所里，把文物都做了保护和转移，不能让国家的瑰宝四处流落。 杨大广听雷，是源于和三叔一起参与了044南海王地宫的考古工程。当年南海王地宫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三叔的失踪又和听雷有什么关系？哎呀，你说天真这身体啊，真是弱，淋个雨就感冒发烧了，老了。哎，不过他也是着急，三叔、杨大广、陈文锦都是考古队的成员，突然就失踪了，被怀疑是私吞文物畏罪潜逃。你说天真能不郁闷吗？我知道他是想给他三叔洗清嫌疑，我也相信三叔不是干这种事儿的人。 人呢？哎，找不着，麻烦。哎，唐唐，这一看就不是办好事的地儿啊！你找的什么人啊？你还不相信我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找这人那是高人中的高人，能人中的能人。
人家以前是国家级的文物修复工匠，还是医学博士后。医生修古董，你这么一说，我更不踏实。我告诉你啊，人家现在挑演员呢，要客人不符合人家的眼缘，给再多的钱，人家活儿都不接了。他相亲呢，挑演员。你手里这东西啊，就是从南海王地宫里出来的。要想找地宫啊，那就找大师分析啊。哎，这儿，高人就住高处。哎，不，啊，地下2层，地下2层。待会儿说话都多点神。哎呀，乱吵的！嘿，大师，够造的啊！大师，大师！这范儿。嘿，狗儿，这问题少女啊，我要亲亲抱抱举高高。哎，胖爷，说什么呢？这，小唐，哎，给我带好东西了。当然有好东西了，这上的花纹我是从来没见过。大师，要不给展一眼？嚯！不过你别说啊，这形制倒是挺古怪的。哎呀，这是秦呢，是汉呢，是定不准呢。要不然大师您搂搂。这些石片的边缘都不规则，应该是从哪儿抠下来的。上面的花纹呢，一个是一个，也不接着。要不大师给复原一下，让我们也开个眼。和你一样丑，没兴趣。哎，大师，哎，你说有俩花臂就成大师了，那要说纹身，那也得说我们小哥张起灵的纹身啊，见过吗？牛，你们牛，好不好？以后这事儿我不掺和啊！我告诉你，就你们这事儿。站住！脱衣服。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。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
说天真有错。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摇曳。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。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蜷缩在风中，在无限的时空。世界